好，现在要问的是立法院长王靖平是否涉嫌官说，现在政治风暴是越演越烈。马总统上午也召开记者会，脸色铁青，他也对外喊话，表示呢希望王院长尽速返国说明。不过王靖平目前二女儿在大马办婚礼，暂时赶不回来。而回顾立法院近期包括了服贸、核四、年金等等议题卡关，外界解读马王内斗可以说是越来越台面化。眉头深锁，一脸严肃，针对房屋长曾永福和立法院长王靖平涉官说，马总统招牌的表情比新闻稿更震惊痛心。只是不到24小时，马英九再出招，要嫁女儿的王院长即刻回国说明。我也特别希望立法院王院长人在国外，能够尽快的回国来对外说明。我也特别请我们曾副主席兼秘书长稍早呢跟他联络。镜头前，福院合力守住司法正义，台面下总统出手卡住立法院龙头的内斗传闻却越演越烈。毕竟王院长涉官说，马总统一周前就掌握，按兵不动，算盘怎么拨？党内代表一个比一个低调。想跟人家说的是马王互斗哎，因为枪击案的缘故，所以我个人对于这个窃听的部分是有一点很有意见。不过因为我们不知道内情，所以我无法评论更多，不好意思，谢谢。那这是总统跟院长的内斗，会不会觉得他们有这样一次又一次公开表达痛心，马主席在党内中常委投票场合直接点名王院长要回国检讨，不仅拆了王靖平的政治高台，更摆明向国会下马威。瞧不定的服贸、核四、年金议题再不拍板，总统府杠上立法院，下一步走着瞧。中央新闻王淑敏、邱淑敏 SM 小组采访报道。